大家好，我是来自奇效实验室的范雪伦，今天要跟大家分享怎么利用大同电锅，在1天之内就做好干酒。这是利用神吊法刚收获的米曲，收获后的第一件事是先把米尽量拨散，像这样还结成一块的话，米曲的中心还会维持一定的温湿度，容易腐败。拨散摊平后，静置24小时风干，放入保鲜袋后冷藏约可保存1个月，冷冻则大约可保存半年。自己家里做的米曲，不管是收获后马上使用，还是保存过的，里头都还保有水分，都算是生米曲。我们可以100%只使用生米曲制作干酒，但多数情况会加入饭。饭能提供额外的淀粉来源，增添甜度之外，也让发酵的风味变得温润。饭与米曲的重量在1:1左右的时候，通常糖化最有效率，甜味最明显。再来加入温度在60度左右的水，水能帮助材料均匀混合，并调整干酒的稠度与口感。水量一般会落在生米曲与饭总重量的0.4倍到等重之间。接下来搅拌均匀后，等待水温降到55至60度之间，再投入米曲。米曲的使用量通常介于饭重量的1/3到等量之间，使用量越少，糖化速度越慢，制作时间越长，但成品曲的风味比较淡，普遍来说接受度比较高。这一罐是我做果昔用的配方，生米曲、饭与水的比例是1:2.3:2.3，水是米曲与饭重量的0.7倍。这罐是我做料理和腌肉用的配方，水量明显比较少，成品会比较稠，风味也比较浓，更适合料理使用。接着在锅内倒入60至65度左右的热水，因为中间隔着玻璃瓶，再加上操作过程中水温会慢慢下降，所以建议热水温度抓在这个区间，保温效果会比较稳定。然后铺上一层布，再喷洒大量的水来增加湿度，最后轻轻盖上锅盖，帮助保温，这样整个设置就完成了。要特别注意，千万不要习惯性的按下煮饭键，一定要使用保温模式。有时间的话，每3到4小时可以搅拌一下，确认状态。我通常会量一下干酒的温度，像这样盖子打开都能超过50度，我就不会再动它了。不过如果你想要让糖化快一点，可以在外锅补一点热水，把温度拉到55度。10小时之后，一打开盖子就能闻到香气，也能看到干酒变得浓稠，带有淀粉质的光泽，这时候就代表糖化的差不多了。不确定的话，可以试吃看看，吃得到明显的甜味，就代表完成了。虽然这2瓶干酒的配方不同，但糖化10小时之后，试吃的甜度都已经很高，就一起收了。右边这瓶的配方米曲放的比较少，糖化时间大约需要10到14小时，成品的香气比较清爽，适合用来做饮品，喝得很快。通常我会多做一些，忙的时候直接加到豆浆或是牛奶里面就可以了。左边这瓶米曲的比例高一些，8到10小时就会完成，香气也比较浓郁，水加的比较少，特意让质地浓稠一点，这样做调味料使用比较方便，也非常适合取代味淋和味增混合之后用来腌制肉品。不管哪一种配方，若没有加热灭菌，酵素可能会持续作用，加上高糖环境容易滋生杂菌，导致酸败。因此冷藏建议在7天内使用完毕，若短时间真的用不完，建议可以打成泥之后分装冷冻，约可保存1个月。干酒的营养价值在没有加热处理的状态下是最高的，但是很多人对于曲的香气感到不习惯。我非常推荐和酸度高的水果搭配制作果昔，成品很好入口，连小孩子都会喜欢。奇异果跟蓝莓都有丰富的果酸与果香，同类型的水果搭配性都很好。通常我会再多加一些柠檬汁，增添柑橘香气。建议可以投入豆浆或牛奶，以及喜欢的优格，口感会更滑顺，也更营养。最后高速打匀就完成了。这杯果昔看起来简单，但其实从制曲到做好1整瓶的干酒，花了整整5天。喜欢发酵的人应该都懂，这真的是最奢侈的早餐。
除了分享怎么用大同电锅做干酒，我也希望这支影片可以让你有点灵感，找到适合自己的干酒配方或是新的用法。希望大家喜欢今天的内容，我是来自起笑实验室的范学伦。希望你今天也吃得很好，我们下次见。